识。铁杆不是一天练成的。说实话，我在往回看的时候，觉得还是挺像的，你知道吗？还是感谢他啊！非常的感谢，我们需要更多的，我们希望能够有一天把咱们自己也培养成这样的一个铁杆粉丝。对，我想假以时日啊，一定会做到他那么优秀。对，那刚才介绍的是熊猫当中的明星了，尤其是他刚才讲到泰山的时候，泰山是非常有名的海龟熊猫，因为大家知道现在有几十只的大熊猫是在异乡生活的，中国已经和美国啊、英国、法国、加拿大、日本等国家的16个动物园合作啊，大家共同一起来研究大熊猫。那接下来呢，我想把大家的这个视线可以放得长远一点，我们要通过我们熊猫频道的星球版图，一起来看一看这些大熊猫在异乡生活的怎么样，来看一看。Next, we're going to show you this giant panda world map. As you can see here, we have dozens of giant pandas living in different countries and regions around the world. Next, we're going to introduce 4 or 5 of them living now in different countries. The first one would be the one in Madrid, Spain. 这个的话是在西班牙马德里动物园的冰星和花嘴巴2只熊猫，它们呢是在2007年9月份到了马德里动物园的。3年之后，花嘴巴生下了一对非常可爱的双胞胎。接下来我们马上会看到的就是西班牙索菲亚王后在看望他们时候的一个温馨的场面。非常的可爱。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到我们的邻国日本去看一看。这是日本和歌山动物园啊，里面有一只大熊猫英雄母亲，它的名字叫梅梅。为什么说它是英雄母亲呢？因为它在这个动物园一共生下了8只幼崽，这个家族非常的兴旺，因此呢，也成为了中国之外的最大的圈养大熊猫种群。那在2011年的时候呢，和歌山县以政府的名义为其中的3只大熊猫授予了县功勋爵的荣誉称号，很了不起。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泰山的出生地是美国华盛顿动物园。在1985年的时候，其实大熊猫玲玲就生下过1只幼崽，但是只存活了3个小时。为此呢，世界自然基金会还下半旗致哀。而在2005年的时候，大熊猫美香生下了刚才的我们看到的那只泰山。那么这也让熊猫粉丝是欣喜若狂。当时网上的2万多张的泰山的参观券是在2个小时之内就一售而空，一抢而光。最后呢，我们来看一看可能我们会更加熟悉的2只大熊猫团团和圆圆，它们现在是在台北市立动物园生活。在2008年的时候呢，由中国大陆同胞赠送给台湾同胞的。那在上个月的6号，圆圆生下了1只幼崽，这个幼崽很重啊，重达183克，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大胖妞。那正巧呢，今天是8月6号，是这个小家伙满月的日子。所以在这里，我想也让我们通过热烈的掌声给他送去祝福，祝福这个小家伙可以健康成长。180多克，对吧？对。跟刚才那个51比起来的话，那真的是非常健壮的一个小家伙。51克啊，的确是这样。吃得很好，看来。其实呢，从外表来看，大熊猫很憨厚、可爱、很老实。实际上，它们的内心世界也非常的丰富，和人一样啊，也是有着很丰富的情感和有自己的表达方式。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掌声请出《大熊猫》杂志的执行主编谭凯先生上台，给我们分享一个大熊猫的难忘的故事。来，有请。有请。大家下午好，我跟大家分享一个有一点沉重的故事。在1944年的圣诞节前夕，这个经过激烈的空前惨烈的这个激战，2次世界大战接近了尾声，盟军取得了很大的胜利。当英国人民准备欢庆胜利的时候，伦敦动物园沉痛地宣布，大熊猫明去世了。《泰晤士报》发表重要文章，表达了英国人民沉痛的哀悼之情。为什么一只熊猫会这样的引起英国人民深深的哀痛呢？原来，在2战一开始，伦敦就被
纳粹德国的空军狂轰滥炸，警报声和震耳欲聋的爆炸声连绵不断，可是并没有吓到这只大熊猫明。它在动物园里照样的大吃大喝，甚至于呼呼大睡，做出很可笑的样子，逗得英国人民啊非常高兴。在这种战争的年代里，看到熊猫那么可爱，大家就想起生命的顽强。所以英国的 BBC 和美国的传媒就以它为主角，拍了系列的宣传片，向德国法西斯、向全世界表示，英国人民是坚强的，是乐观的。可惜，这位大熊猫明明在1944年的圣诞节前去世了。英国人民认为他是患难与共的反法西斯的快乐的坚定的战士，所以说我们现在想起他，我觉得大熊猫和人的感情是很深很深的，所以说我讲起他，我也心里还很难过。好，谢谢大家。谢谢谭凯先生，请入座。其实呢，从谭先生刚才跟我们分享的这个故事当中，我们可以看出，熊猫不仅仅是中国的，而且它也是全世界的，各个国家的人都非常的热爱大熊猫。那大熊猫的故乡是中国，这几十年来，我们中国的科技工作者为了大熊猫可以生存和繁衍，付出了艰辛的努力。那接下来呢，我特别的想给大家介绍一位在大熊猫研究和保护方面的功臣啊，他也是被世界著名的动物学家夏勒博士称为中国大熊猫研究第一把交椅的胡景处先生。接下来我们通过视频一起来走进胡老。早在1974年的时候，胡景处先生就率领四川省野生动物调查队行程9万里，第一次摸清了中国大熊猫产区的熊猫的数量和生存的状态。在1978年的时候呢，他又率领科研团队在卧龙建立起了第一个大熊猫的野外观察站五一棚。1980年，作为中国专家组的组长，胡景处先生参加了中国与世界自然基金会的第一次合作，写下了第一部全面阐述大熊猫生态生物学的专著《卧龙的大熊猫》。那他也成为了中国第一个荣获世界自然基金会金奖的专家。在他的这个研究和保护大熊猫的工作生涯当中呢，他获得过数个第一。今天我们也非常荣幸的请到了这位研究国宝的国宝，现在已经是84岁的胡景处先生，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对他表达我们深深的敬意。谢谢您，胡老。谢谢您所付出的一切。早在30年前呢，胡景处先生就参与创办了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当时是担任了这个研究中心的第1任主任啊。而且长期以来呢，这个研究中心也一直致力于大熊猫的保护、人工繁殖和野化放归，把圈养的大熊猫让它们在经过了培训之后放归大自然，让它们可以融入到野生大熊猫的种群。那现在呢，这个研究中心一共有3个基地，分别是卧龙、都江堰和雅安避风峡基地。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我们的外景主持人曹轩一从雅安避风峡熊猫